免外出，锁定 GPT TV，掌握最新消息。GPT TV 记者现场报道，水位已淹到胸口，救援人员难以接近受困者，请锁定 GPT TV，追踪最新灾情。GPT TV 记者现场报道，水位已非常深，人难以保持在水面上，提醒民众待在室内，锁定 GPT TV。